现在是7:30，我已经起床了，等一下下去拿早餐。我昨天就说那边是海，好像下过雨，天气不是特别好，但这边风景也还行。我也不可能，你好像怪的没营养吃。现在我开始吃早饭了。哎，好累啊！昨天只睡了4-5个小时吧。我昨天2-3点钟开始睡的。我妈他们早饭已经吃了，我给他们点的粥。刚刚是在我们外婆的房间吃。我昨天这么晚睡啊，就是在想今天到底去哪里。因为昨天到酒店的时候有点晚了，洗个澡什么的弄一下，我觉得还是挺累的。所以今天早上我决定不出去玩，就在酒店里逛一逛，然后酒店附近逛一逛或者怎么样，然后中午去吃个椰子鸡，吃个椰子鸡之后可以再去附近逛一逛，或者酒店里回来休息一下，然后我们去看一下那个千古情。千古情好像3点钟就可以进去了，里面有一些小的节目可以看。我之前好像第一次来海南的时候，来三亚的时候就去看千古情的。我点的是一份南瓜粥。我真不知道他们椰子鸡吃不吃的习惯。这个眼霜我当面霜用的，我等一下化完妆去帮他们拍照。在酒店其实外面风景还算好，带他们到酒店的泳池那里去拍拍照。它这里还有一个恒温泳池的，现在这个天气啊，其实室外的一些泳池可能下不了水，没有那么热。手好现在我们已经到酒店的顶楼了，它最有特色的无边际泳池是那边，好像看过去就是大海了。这个确实挺好的，如果对面的海颜色好看一点的话，确实挺美的。我这次只带了一个手机，就是随手拍一拍的，这怪不得就是有特色的，确实很美啊，这个地方。妈，好不好看啊？给他。OK OK。好不好看？好看。你只有他个衣裳好看。这个泳池真的蛮大的，无边泳池真的很适合女生在这里拍美照。现在开始拍照了，等一下，这天气不是特别好啦。冒宝鼻冰弄冒宝鼻等下抖抖痒公公，哎嘎嘎，哎嘎，这个腰稍微窄点啊，绕毛二的弄弄，好好，冰弄点脚，你当心啊，这是忙啊的身体是脚，屁股属于滴滴呢。哎，不是，想不出来嘞。脚，嘎，脚蹦，蹦着，蹦着的，脚长一点啊。登记啊，登记，坚持住，眼睛上堵的啊。今天的任务就是帮他们拍照。
四个人一道拍一张。我跟你讲，它这个泳池不是恒温的，它下面还有一个恒温的泳池，就是下面有个小黄鸭，等一下也可以到沙滩上去逛逛。就这个天气啊，真不是很好。这里就是有一种空中花园的感觉，前面那个是悬空泳池，好像是，好像就那个脚是透明的，但是这边是看不到，要到泳池下面才能看到。这里的海景真的是可以，海再漂亮一点就好了。你不再稍微转过来点，再稍微下巴往上的低一点。我拍照，我的饿了。我现在已经叫了车了，准备带他们去吃海南特色椰子鸡。椰子鸡我很爱吃，就不管海南还是自己在宁波也吃过很多次，我很喜欢吃。我觉得椰子鸡哪里的都很好吃，主要这个鸡材料好，然后食材新鲜，就看你喜不喜欢吃啊。有些人不喜欢吃，就是因为它又甜又咸，就是不能接受。我不知道我妈他们能不能接受。我今天先不带他们去吃海鲜，我怕他们就是身体不舒服，肚子不舒服，拉肚子。第一天先缓一缓。没地方了，不得干了。车已经到了，我叫的是商务车，就是六座的，也挺好叫到的。啊，南市场线，我熟悉的，这个没得啊。就是这家店。五位。五位吗？对。五位的话，这边的话给你加一张凳子。它是三个椰子。几张汤底？哎，这青椒一道烧。个金牛没嫩了，今天是椰子肉和马蹄，要拍照，要拍照，要拍视频一下，这里不加另外的水的是吗？不加的。也可以，你这也是一个形式呀。哎，不是大点心。这个我开一下，记不得了。我开了，真大点心。哈哈哈哈哈。确实难，这个是鲜炸的椰肉汁。还是不过来，你洗泡沫是吧？我看泡沫汁泡的我们这是。这锅里面有三支椰子水。那我们还是不过来。那这不那拍了？那拍？没，我谁不拍的？点了一个清补凉。这边是特色，这个是芒果绵绵冰粽子，那你就红了一点就可以了啊。到时候他会把我们所有的，你慢慢移过来，这样慢慢移，慢慢移。也不用吸嘛，你家用吸。啊，不得干，绝对不得干。啊，就不得干，绝对不得干。做不完。四个。就是，你就说的是。几个四个？说话有点带一点口音，听得不太清楚。他说里面有血水，血水，血水。那个是新鲜的鸡肉吗？新鲜的。不烧多少时间？多少时间煮？三分钟。好。三分钟就能吃。这个是不是文昌鸡啊？对，文昌鸡。现在定时三分钟。好。可以扭一只吗？粽子。吃完饭吃得很饱，我们来沙滩上面逛一逛，然后顺便走回去。其实走回去就一公里多，慢慢边
逛边走过去。这边人好像挺少的，我上次去大东海那边人超级多。诗经会迟到，但是不会缺席。哎妈，到时候我等他再去买两块诗经，好早拿好药了。妈妈呀，给他医院。妈妈妈呀，他去拍照了，我真爱的七天八照。嗯，现在吃完饭我们就慢慢悠悠的逛回去了。刚刚在海边走的，海边那边没有遮挡，太阳太大了，它这个太阳一下出来的时候很大，就很晒，然后我们就往里面走了。